北方武林慷慨悲歌，有一种拳走转不停，神秘莫测，相传创拳者为大内太监，弟子中有慈禧保镖，有天桥小贩，百年传灯，海内外习练者已逾千万。刚在先期，饶后藏。饶在先期，刚后张。刚柔当用乾坤手，先天接地开波澜。天津卫新来的这宋局长，咱人也见了，礼咱也送，可我怎么觉着您可不大高兴呢？警察局长兼保安大队长，好像还是北平二十九军出来的，人家当然给我们要摆摆架子了。不过再怎么摆，也就是个球棒，现在有点油盐不进，那就小心伺候着。接上回书，佟林一转念。我一个人想把他们五个给收拾了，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我还不如把他们几个当树给转转。想到这儿，佟林一哈腰，身形转动，刷刷刷，走动如飞，把他们五个就绕在其中。这五位一看，前也是佟林，后也是佟林。分不清哪个是真统领，哪个是假统领啊！统领转来转去，转到这位当头的小伙子眼前，这双月在上面一晃，这底下就是一脚，你猜怎么着？只听扑通一声，这个人就倒到地上去了。哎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在这说书，没给我拜码头也就算了，你还搁这编排我们四爷，找死啊！这位好汉，我说恶霸说佟林，我没有说四爷呀。你少跟我来这套，什么地痞恶霸流氓，那不是编排四爷是干什么呢？啊，还游龙八卦掌，你会吗？啊？下来，站起来了，嗨，下来！哎呀，过来，我不打你。过来，过来，我跟你说事儿。过来，下。哎呀，这位好汉，你不是怪吗？陈子，住手！陈子，欺负一个说书人，你算什么本事？你谁呀？敢管我的事儿，找死呢！我干什么的不重要，你欺负人就是不行。哈，今天我赶上硬茬了啊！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数三个数，赶紧给我滚蛋！我数了啊，一二三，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？
你打的是五爷吧？五爷不敢当，浩东武馆，武浩东，在监禁卫打我袁四的人，你真敢啊！袁四爷，我打人不对，还望四爷海涵。 那好说，给我徒弟跪下磕三响头。嗯，袁四爷，我刚才已经道过歉了，如果没事的话，我们走了。走，站住！能不能走，看你的本事。你想怎样？听说你功夫不错，今天四爷给你讲讲规矩。嗯。 寻衅滋事，扰乱秩序，成何体统？袁四爷，这和你的身份不符啊！宋局长，你误会了，我们这是比武切磋，比武到武馆里去，这里只有刀。跟我走。是。看在宋局长的面子上。 今这事就到这儿，改日再找你指导我的厉害。你给我等着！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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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感谢武馆长出手相助。武馆长，每天都来捧场，我是看在眼里，我真是感激不尽啊！没想到武馆长竟是一位真正的侠义之士，我没来报，真是三生有幸啊！哎呀，梅老板，你过奖了。我从小啊就爱听评书，不瞒你说呀，我听了你的评书以后，我都听上了瘾。今儿个正听在劲儿头上，哎，他来捣乱，你说我自然不能不管。只是得罪了那帮恶霸呀，在他们的地面上讨生活呀，你不得罪那也是得罪，不怕兄弟。我这么说没错吧？没错没错，武馆长您是兄长。哎，别武馆长武馆长的，干脆啊叫我大哥，听着爽气。那当然好了，大哥，兄弟。怎么了，大哥？只是今日我得罪了那帮恶人，这天津卫啊，恐怕今后我是待不下去了。既然是兄弟相称，以后你就搬我，我看他袁四儿该怎么着。大哥，大恩不言谢呀！来，我敬你。干！好，速。
宋局长不给面子也就算了，武浩东一个开武馆的，在我面前也敢这么横。哎，他什么来头？他就一乡下来的臭老头儿，会点拳脚把式，在他们老家混不下去了，跑天津投奔的师兄张三爷来了。这张三爷在天津给弄几间房，他就开个拳馆。哦，原来是张老头的师弟。要不就说嘛，竟敢跟我袁四儿比混蛋，在天津是我袁四儿说了算。四爷，你说的对，咱们必须得收拾他。从来都是咱们打别人，今天被别人给打了，一定弄死他。过来。定式巴掌是八卦掌的基本功，每天必须要练。隔绝说的虽然简单，但做起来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含胸拔颈，下塌腰，扭步合膝，抓地牢，沉肩坠肘，出前掌，二目虚聪，虎口桥，后肘前叠，肘眼心，手再翻拓向前跟，跟住前手，合抱力，前后两掌，一团神。记住了没有？记住了。爹，我练的对吗？师傅，是不是袁四带人来砸馆了？你去开门。谁啊？请问这是武浩东家吗？姑娘，你敲门用那么大力干啥呀？这不是武馆吗？我也想显得豪气一点，门砸得响一些，显得英雄。进来吧。这就是我师父。你好。我是武浩东，你找我什么事啊？武大哥，你长得果然比书里的白玉堂还英俊潇洒。你好。我以为您的手会像钢铁一样硬呢，没想到也这么软。哼，够了，你要去。你是？忘了自我介绍了，我是梅来宝的妹妹梅素娟。梅兄弟还有这么漂亮的妹妹啊，她在后院，我带你去。张芳大笑说道：“我的兄弟，他不赶快？你看谁来了？哥，妹妹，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说呢，搬家了也不告诉我。哎，这不刚搬过来，还没来得及和你说吗？哎，要不你也搬过来住得了，反正我这有的是地方，你跟你哥呀，相互之间还有个照应。”这也方便。啊，不不不，吴大哥，你看我住在这儿已经不方便了，怎么能让我妹妹也住在这儿呢？都是自家兄弟，怎么这么见外呢？妹妹，你觉得是住在你同学家方便呢，还是住在吴大哥家方便呢？我觉得吴大哥这儿挺好，院子大，能和哥哥在一块儿，还有吴大哥这样的保镖看家护院。哎呀，大哥呀，你看我有这样的妹妹，我早晚被她给气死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，今天就搬过来啊。还有呀，今天晚上多炒两个菜啊。啊，谢谢嫂子啊。
是你呀？我有点事情想找你商量一下。你甭理他，说是贺寿，最后肯定逼你拜他为师。这个袁四爷一贯喜欢威逼取义人，给他递拜师帖，好像这样整个天津卫有名的取义人都是他徒弟似的。别人怕他，你甭怕他，有我呢。谢谢大哥，不过我们说书卖艺的一向颠沛流离，四海为家，这碰见地痞恶霸也是常有的事儿，能和他们不闹翻就不闹翻，正所谓这冤家宜解不宜结，你说是吧？我觉得袁四爷的五十大寿我还是去比较好，至于这拜师帖嘛，我就不递了。我就怕他到时候逼迫你。没事儿，我说完书我就从后门偷偷的溜走啊。我正在城楼不安人的静，闻听得城外乱纷纷，旌旗招展攻防。您说这没来宝他会了？在天津我袁四儿下了请帖，没人敢不来。是这您说的是，他关键就怕见武浩东给他撑腰，不让他来。武浩东早晚得收拾他。对了，你给我找的八卦掌高手怎么样了？听说这八卦掌转圈就能打人，那我得研究研究。哎，老爷子，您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事儿？啊，踢馆。踢馆？哈哈哈哈！师傅，有人踢馆了。这老头，站住！谁？不准无礼！哎呀，师兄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太好了，快，快坐。嗯。师兄，哎，请。进来一向可好啊？还好，我真是太想你了，好久没看您的刀法了。哦，您在二十九军教那些没有根基的士兵练刀，都教些什么招式啊？啊！今天当着孩子们的面给他们演练演练。好，哈哈！师兄，这个很简单，大家看好：缠头裹脑，顺不砍，绕不砍，左砍，右砍，连剁。再劈，再刺，这些刀法源于八卦掌，看似简单，却非常实用。熟悉这些招式的士兵，在战场上让敌人闻风丧胆。好，好。师兄，您真是精忠报国，令人钦佩呀！哪里哪里哪里。嗯，都下去吧。是，师父。哎，师弟，听说你最近和袁四闹得很僵。师兄，您消息够灵通的，这事儿你都知道了。嗯，我是路见不平出手相助。师兄，您不是常告诫我们吗？练武之人要有侠义之心呐。嗯，袁四这个人我太了解了，可眼下是全国上下一片对外的呼声，此时与他针锋相对，有点不合时宜啊。还有，八卦歌诀里讲，力要刚兮，更要柔，
刚柔并重，攻难收。对袁四，我们还是要讲点策略。这人毕竟还算是一个武林中人。师弟，到时咱俩一起前去为他贺寿，你看如何？嗯，也好。谢谢，林文强，谢谢啊，各位，来慢点，谢谢，恭喜。前方，宋局长派人来信了，故务繁忙，晚点到，但准来，您可放心。四爷，话说古时候有一个员外，这一天。岳父大人过六十大寿，这三女婿是一个家境贫寒的书生。这岳父大人过六十大寿，他会送什么样的礼物呢？四爷，这个时候你先收了徒弟吧。三女婿收徒弟那得看人品和造诣。今天四爷先考察考察。别！怎么回事？我怎么看着像梅老板的妹妹梅素娟呢？回去看看。这三女婿写了一首什么样的诗，能让岳父大人如此之高兴呢？这首诗的第一句是：“岳父原来不是人，天上神仙下凡尘。”胆可真够大的呀！女儿个个都是贼呀！说的什么人呢？偷的蟠桃献父亲。下。叫我呀？不叫您，我叫谁呀？啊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们走一趟。你看我这书也说完了，我这准备回去呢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啊！干啥？师弟，别打错人。袁四爷，祝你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谢谢，恭喜袁四爷，真是越活越年轻啊！哪里哪里。袁四爷，张三爷到了。张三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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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驾光临，袁某有失远迎，罪过。袁四爷客气了。这位我的兄弟，你应该认识吧？武馆长，熟，很熟。武馆长能够光临，袁某求之不得啊！快，你们请。张三爷，武馆长。三爷请，武馆长请。今日袁某特设家宴。没嘛损失，就一拜师帖。您要是拜了我们袁四爷为师，那您就能上专门说书的茶馆说书去了。而且我们四爷啊，隔三差五给色儿，您上哪儿找件好事儿去？
我那么跟您说吧，我没您这才啊，我要能干这好事儿，我你妈做梦我都能乐出音儿来。我可说书编排讽刺过四爷，这样的徒弟他也收啊。姐您放心，人袁四爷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根本没在乎这事儿。宴会开始前，袁某要为大伙儿介绍一位贵宾，此公在咱千金卫，那可是赫赫有名啊，就是我身边这位德高望重的武术名家张三爷。三爷，袁某真没想到您能专程赶回来为我祝寿啊。袁四爷的五十大寿我怎能不到啊。袁四爷，我武浩东是个粗人，前几天有冒犯的地方，还望您多多见谅。什么冒犯不冒犯，那都是误会。可我没来保人间福报，怕消受不起袁四爷的这份大恩呐。不是什么意思，梅老板？我听您说话这意思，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我也不怕告诉你，很多老板一开始跟您一样，那到最后还不是都乖乖给我们四爷递了拜师帖了。就我瞅您这身子骨，我看禁不住些这的。我们说书的虽然地位贫贱，但是我们也知道孟子所说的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的大道理。不是，我这跟你说半天，你跟我威武不能屈。哎，我跟他说说。来，过来。哎，我跟你聊聊。你干什么呀？不要娘。啊！怎么样？啊！我已经说过了，这拜师帖，我是绝对不会递的。威武不能屈！啊啊啊！不能屈！哎！行了行了，威武不能屈。打两下完了，啊，嗯，这下坏事儿，你自己一会儿看能交代。交代什么交代？袁某平生就爱两样，一是曲艺，二是武术。在天津的金华国术馆，两位听说过吧？那是咱开的，响应总理尚武精神的号召，习武报国。强民强种啊。张三爷，袁某再敬您一杯酒，有机会还要向您请教八卦掌呢。一杯酒就想收买我？我们的八卦掌是从来不向外传的。三爷真会说话。袁四爷，我的一个朋友也来给您祝寿，他人现在哪儿？姐夫，出事儿了。怎么回事？自己看吧。四爷，四爷，曲艺名家没来宝给您拜师来了。磕头啊。啊！师弟，怎么回事？不是，这里边没我嘛事，我没怎么着的，都是老宋。我也没怎么着啊，胳膊生生被你们拧下来的，还说没怎么着？姓武的，你着哪门子急啊？是他自己不经玩。他不禁玩，你禁玩啊！我他这呀！停！
给我袁府当我的面，打我袁四的人，我袁四久仰武馆长八卦掌功夫了得，有意讨教几招。好，那我武浩东就奉陪到底。 都住手吧！元四，目前国难当头，日本人已对我华北虎视眈眈。今天我们是一片诚意前来为您贺寿，只想和你和平相处，不想让外国人看到我们中国人热衷内斗。这位梅老板也是应邀前来助兴，可是却遭到这样的接待。今天看在你的面子上，就不再追究了，告辞。 四爷，我们也告辞了。当当，是张三爷吧？本人正是。当年我在二十九军任职的时候，可没少听说过您传授武艺的稀罕事儿啊！今天在这儿相见了，哎呀，幸会幸会呀！宋局长有礼。 宋局长，大驾光临，蓬荜生辉啊！袁某有礼了。公务繁忙，来迟了一步，还请多担待。张三爷，来了别急，这走嘛，哎，咱们进去好好再叙叙。我的朋友已经受伤，我要送他回去。啊，三爷。 刚才袁母遇了手下不利，我给您赔个不是，既然宋局长这么留您，给我个面子，先回去坐会儿。既然这样，好吧，师弟，嗯，先把梅先生送回去。好，咱们走。啊，宋局长，嫂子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 有特务在抓我，特务！开门，开门！婷婷，快扶他去后院的家墙！哎，怎么回事？师娘，怎么回事啊？谁？行行，我们去开门。好，怎么了？哎呀！有没有看见一个女人进来？你们是什么人？ 怎么硬往别人家里闯？少废话！听着，私藏要犯可是重罪。我们亲眼看见那个女人在你家门口就不见了，还撒谎，把人交出来！我们一直待在家里，没有看到有外人进来。搜！我看谁敢搜！二虎，你让他搜，反正家里没外人。你们这些舞刀弄剑的！ 有我枪快吗？哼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走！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走。 床下面柜子里面都搜了吗？搜了，没有。这院里只有我和师娘两个女人，我都说了，我们家一直没进来外人，你非不信。小朋友。 有没有见个陌生女人进来呀？有没有？小兵，你看，他一个小孩子家，一直跟我在一起，什么也没有看到。走。二虎，去
关门。师傅，爷，师傅，梅老板怎么笑成这样啊？别问了，赶紧治伤。哎，咋了？咋了？韩宇，拿点温水来，你凉水和热水兑一下就可以了。快去。二虎，拿点跌打损伤的药酒和药膏，多拿点。是。婷婷，你去拿绷带和纱布。对了，再拿个醒目板来。好。宋局长太给面子了，以后公务上有什么需要我袁某效力的，义不容辞。在的金华国术馆，您尽管调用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坐坐坐。我眼前就有一个事情需要天津武林界帮忙啊。您说。张三爷，我诚挚的邀请您到我们警察大队去传授武艺，您意下如何？承蒙看重，不过这次主要是到京办事，明天就要回去了。哦。哎，这么说，张三爷是来不了了啊！宋局长，这位是邢启征馆长，是年轻一辈的顶尖高手。哦，邢馆长，哎，挺有名气的，挺有名气的。不过是这样啊。为了让我手下的人心服口服口，最好能找一个硬茬儿，哎，跟他比试比试。秦馆长，那就看你的了。四爷放心，俺一定不会让您跟宋局长失望。坐坐坐坐。张三爷呀，我刚才看见跟您在一起的那个人是不是浩东武馆的武浩东吧？嗯。哎，可以让他也来试试嘛，对不对？那要看他愿意不愿意了。我说说看。哎，就等你这句话呢。来，敬你一杯。真的没事儿啊？哎，苏娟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，你刚回来前，苏娟被特务追，翻墙时摔了一跤。这帮畜生！闷兄弟这次虽然伤得重，但是还好，没有伤到骨头，只是些皮外伤。涂一些药膏和药酒啊，再养些日子就会好的。大哥，说句心里话。我们兄妹二人逃难到天津，与大哥结交，本以为有个依靠，没有想到大哥竟是如此的侠肝义胆，为了我梅来宝，不惜和袁四爷结仇，还不惜向他低头去给他祝寿。你让我今生是如何的报答？大哥，从今以后，我就当你是我的亲大哥了。什么当不当的？我就是你亲大哥，也是我亲大哥。对，我就是你们两个的亲大哥。好嘛，这谁给根麻花啊？好像是宋局长送的。好重的礼啊！四爷，四爷，这是日本太和银行武田先生送来的寿礼，打开。节目，锦条枪。四爷，快来看。这他妈才是重礼。武田先生人呢？在屋外候着呢。带他到书房等我。是。够意思！武田先生，
久仰，久仰。袁四爷，洪福齐天，寿比南山。武田先生亲自为袁母过寿，而且背了那么重的礼，够意思。来，坐。武田先生，有什么事儿你就直说吧。袁四爷果然是个爽快的人，那我就不绕圈子。自昭和六年满洲国成立，那是国泰民安，欣欣向荣。聪明人都能看得出来，天津很快也会自治。是啊，这个态势目前大家都很清楚。为了配合天津自治，现在有件事情还需要袁四爷的帮助。你说，宋局长跟你提起了警察大队招聘武术教官的事情。我也是刚刚知道的，你们早就知道了，佩服。我们希望袁四爷能够拿到这个位置，这对袁四爷好处是大大的。什么好处？等到天津自治的时候，我会推荐你做天津的市长。袁四爷，机会难得呀！请放心，警察局武术教官的事儿，袁母本来就势在必得，一定不会让他落在别人手里。哎，师弟啊，我就不进去了，明天一早我要回北平，替我问候梅老板，这人是条汉子。我带我兄弟，谢谢师兄了。哎，咱们之间不要客气，咱们习武之人要顾大局，争这武术教官不是争名夺利，而是为了他不落到坏人手里。如果警察大队落到坏人手里，那会什么后果？我再考虑考虑。师兄啊，这北平可不比天津，您此去一定要多多保重啊。哈哈哈，我这一大把年纪了，早就活够了，只求在蹬腿之前还能为国家多尽力，生死早就置之度外了。保重，师兄保重。王叔，怎么样，王叔？您慢点，您慢点，没事吧，王叔？我你妈，这给打的，不是姐夫，你下手太黑了啊！这就是八卦掌，就是你找的八卦掌高手。不是说好，只是过来看看吗？对不住，对不住，王叔，去你的！想干什么？啊！
吴大哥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快走。小宝，那不五号洞吗？ 学生是谁呀？好像是梅兰宝的妹。不错，是不错，一朵鲜花插在牛粪。四爷，大嫂死那么多年了，您身边也应该有个女人了。如果您要是喜欢，我去跟您提亲去。去去去去，下脸来骂呢！我姐夫是哪人吗？我姐夫一直惦记着我姐呢。梅兰宝，以后不要再提您姐了。 不是姐夫，那我姐死之前一直嘱咐您，让您好好照顾我呢。我好照顾你吗？不是看在您姐的面子上，你整天给我出馊主意，早弄死你！石彤，四爷，这事你去办，要快，一定快。我已经很警惕了，没想到还是给他们跟上了。这一次多亏了武大哥。你看，昨天你一出门就被特务追，而且。 还一直追到了家里。是啊，昨天多亏了嫂子将我给藏了起来，没想到给你们添了这么大的麻烦。那要看是什么麻烦。素娟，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是什么身份？想必武大哥已经知道我的身份了。嗯。没想到你每次出门被特务追，所以我不放心，今天早晨就跟了出来。那先别告诉我哥，我不想他担心我。好。 现在北平也越来越不太平，我们又来到了天津。苏娟，吴大哥，你来了。你找我什么事？我有事儿想请你帮忙。啊，你说。我们有一个男同学李飞，也是我们天津学生队的队长，他前几天被抓了，我们四处打听。 听人说是日本人抓的，但是戒备实在过于森严，我们根本进不去。吴大哥，你功夫这么好，能帮我们去救人吗？什么时间去？时间当然是越紧越好。您看，今天晚上行吗？听你跟徒弟们训话的口气，我怎么听着越来越像素娟了呢？啊？什么呀？ 有个美女大学生，天天大哥哥长，大哥哥短的叫着，崇拜大英雄的眼神看着，你是不是心里特高兴呀？我说你们女人呐，那就爱多想。那素娟是梅兄弟的妹妹，那也就是我妹妹，咱们作为族人，我又是大哥，走进这很正常嘛。正常你个头！从你主动让她住到家里来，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 看看看看，越说越不像话了啊！你说，咱俩结婚这么多年，你应该了解我是什么人呢？了解，我是太了解你们男人了。有个美女大学生主动投怀送抱，有几个男人会拒绝呀？不早了，睡觉吧。你们娘俩先睡吧。我一会儿这素娟还要出去办点事儿。 早点回来。吴大哥，这就是小金的住处了，李飞好像就在里面。对了，那个李飞长什么样？瘦瘦的，个儿不高。 啊，高鼻梁，穿的衣服跟我一样。对，好，我记住了。如果我一个时辰不回来，你们就不要等我了。
等。排骨。里面好像打起来了。回来了，武大哥，咱们快走。李飞呢？已经不行了。不行了，咱们换个地方说话，快快快走走吧。小金一郎死后，日本特务开始在城中寻找嫌疑人。这时候的天津城里气氛显得格外紧张。起真功夫是不错，但那武浩东也不是庸生，他不一定能打赢武浩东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我们还是要留有后手。今天上午啊，宋局长送来了请帖，让我去袁府和邢启正比武，说谁赢了，谁当警察总队的武术教官。大哥，我觉得你不能去，这个武术教官咱不能干。你想想，这些警察狗腿子平日里不但欺压老百姓，还打主张抗日的学生。如果你真的把功夫传给了他们，他们会了功夫，这岂不是更坏了？浩东，梅兄弟说的有道理。你想一想，咱们历尽千辛万苦来到天津，刚站稳脚，这才过了几天安生日子呀，你就别瞎折腾了，好吗？啊，我该干什么，不该干什么，我心里有数。兄弟，我虽然不是林则徐那样的大英雄，但也肯牺牲点虚名啊。只要武大哥当上了武术教官，以武大哥的人品和功夫，相信潜移默化之下，那些警察总会多多少少受点影响。说得好，读书人说话就是有道理。好，我决定了，明天去参加比武。几天没洗脚了，全是皮。哎，这老婆伺候洗脚啊，那就是舒服。少贫嘴，我问你，明天比武你真的要去啊？怎么，担心我打不赢会受伤？这个我倒不担心，自从嫁给你啊，比武你就没输过。我是担心呀，你这一去比武就真的跟袁四爷撕破脸了，他能跟咱们善罢甘休吗？这兵荒马乱的，你说你要出点什么事儿，我跟孩子，这些我都想过了。放心，那个袁四儿啊，
那不过是个恶霸，没什么可怕的。我呀，真要是当了武术教官，真要出了什么事儿，那宋局长会帮咱的。哎，人呢？里边看看。走。行了行了，脚拿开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知道的是洗脚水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一锅粥呢。有人？谁啊？不是，你这往哪儿破呢？哎呀，对不起啊，你看，我也没看到这门口有人啊。洗脚水，好嘛，躲得快，躲得快！啪！你们是什么人呀？来干什么来了？哦，您是武太太吧？哎，我是袁四爷的管家，戴猫。袁四爷啊，让我找梅老板过来谈点事儿。谁找我呀？哟，梅老板，恭喜贺喜啊！恭喜啊！哦，是戴管家呀，请问您找我什么事儿？这喜从何来呀？您还不知道呢？好嘛，我们袁四爷看上你妹妹了，要娶她为妻，想让我把妹妹嫁给袁四儿？胡说八道，无稽之谈，不可能！不是您了，先别激动嘛。您可是天津卫打听打听，那有多少人想把自己孩子嫁给我们袁四爷了？我们袁四爷一个都看不上，就想中你妹妹了。而且啊，不是做姨太太，正是明媒正娶大太太啊。谁愿意嫁谁嫁，我们没家，没有这样的福气。不是，你回去告诉袁四爷，就让他死了这份心吧。哎，你们看，这天色也不早了，这么大事儿，咱一句话两句话也说不清楚，改天再谈吧。你们先回去吧。什么？就想泼了我一身洗脚水，现在就撵人了？我告诉你们啊，袁四爷看上了梅素娟，你们同意也得同意，不同意也得同意，必须娶。二虎，二虎，谁家的野狗在这乱叫啊？把他给我撵走！啊，他骂他骂我了。吴馆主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今儿就先回去了。对了，明儿比武的事儿，您可别忘了。这就不用你操心了。告辞。大哥，你看这。别怕，有我呢。妹妹，我发现你来天津以后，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。当然不一样了，我现在长大了，不再是小女孩了。不不，哥哥说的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说，你今天和武大哥说的那些话，让我很吃惊。我没有想到你会说出这么深刻的话。那些话我也是从同学那儿听到的。妹妹，嗯，你最近是不是一直忙着上街游行发传单的事情？有人在队伍里看见你了，所以才有特务一直要抓你。我不怕，我发传单怎么了？现在日本人在中国。不要说了，这些哥哥都懂。哥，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个项链，你应该认识吧？这个项链咱妈戴了一辈子，
说是能保平安。这是咱姥姥给咱妈的。妈妈临毕业之前把她交给了我，她说长兄如父，让我把她交给你。现在这个世道草菅如命，哥哥也不知道能不能等到你出嫁的那一天。哥，别说晦气话，你这么好的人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哥哥一定好好活着，看着我的妹妹风风光光的出嫁。来，哥哥现在把项链给你戴上。妹妹，天金暂时不能戴了，哥哥得罪了袁四爷，又拖累了武大哥，咱兄妹二人这两天就离开天津，离开这是非之地，好吗？哥，昨天晚上不是说好了吗？谁也不许送，就我一个人去。郝东，还是让二虎陪你去吧，也好有个照应。对呀，师傅，我陪你一块儿去。有宋局长主持比武，那个袁四儿，他不敢玩什么花样。你们放心吧，我估计啊，用不了中午我就回来了。大哥，我相信你的功夫，我决定了，今天上午重新去说书，就说你和邢启正之间的大战。梅兄弟，你的伤还没有好利索，就先不要去说书了。素娟，哎，你在外出的时候可一定要多加小心呐。嗯，爹加油。武大哥，现在袁四和日本人勾结的厉害，武术教官可千万不能让他们抢了去。只要武大哥当上了武术教官，以武大哥的人品和功夫，相信潜移默化之下，那些警察总会多多少少受点影响。武馆主很准时啊，袁四爷，宋局长怎么不在？宋局长刚刚接到上峰的命令，去镇压学生游行。他说不用等他，我们先开始。既然宋局长不在，今天就不用比了吧。告辞。等等。宋局长不在，丁副局长在啊。对，宋局长不在，我说了算，啊。
听着，迷雾依然有效。好，开始吧。徐峥，那就看你的了。四爷，请放心。逮住你了，小丫头！各位看官，今天咱们不讲《铜陵传》，咱说一说浩德武馆馆主武浩东和金华国术馆馆长邢启正之间的比武。这场比武就在咱们天津卫元寺元府里进行。邢启正趁武浩东没有准备好之际，竟然一脚踢了过来。浩东一个侧身，躲过了邢启正的偷袭。邢启正招招喊毒，每一招都是取人性命的杀招。武浩东被打得措手不及，频频遇险，但凭借着八卦掌的必正大仙，避实就虚，将杀招一一化解。咱们习武之人要顾大局，争这武术教官不是争名夺利。如果警察大队落到坏人手里，那会什么后果？梅素娟给我带过来。武馆主，你赢了，但这个武术教官你还是当不了。为什么？你放他，武大哥。素娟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救你出去的。我要是把你这位有共党嫌疑的美女交到警察局，你还能救她出来吗？没想到你这么卑鄙！大丈夫成事不择手段。现在这个武术教官你还要当吗？武大哥，武术教官千万不能落到袁四这帮人手里，你不要管我。小丫头伶牙俐齿，张嘴！住手！好，我答应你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要放了他，现在放人，哈哈，那简单，当着丁副局长的面，等邢启正拿到了警察局的聘任书，我立刻放人。不能这样啊，吴大哥！回来了，妹妹。哥，大哥，兄弟，梅老板，等你很久了。袁四爷，我求求你，你放了我妹妹，我什么条件我都答应你，我求求你，兄弟。哈哈。我的条件很简单，只要你做通你妹妹的工作，乖乖的做我的姨太太，到时候你就是我小舅子的。拜师爹的事儿免了。刚才武馆主答应我的条件了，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大哥，你
经答应他什么条件了？元四儿，你可真够不要脸的！武少龙，我们四爷要不要脸跟你没关系。今天你要是不签，我……你想怎样？我想杀了你！你打我的事儿，我忘不了。还愣什么？快签！大哥，不能签啊！武大哥，不能签！快签！不能签啊！这个武术教官，我当不当无所谓。好，我签。但是，我希望你算话算数。兄弟，兄弟，大哥，大哥，以下都是你救我。敌人你杀的，看看什么看？对，就是他杀的。你看，刀还在这儿呢。证据确凿。一世英名，
却落到了如此地步。大哥，兄弟，从今以后，我就当你是我的亲大哥了。我就是你亲大哥。我们袁四爷看上你妹妹了，要娶她为妻。大哥，你看这。别怕，有我呢。哎。最后再叫你一声大哥。兄弟，兄弟，我们来世还做兄弟。宋局长，您别光吃呀。宋局长，您倒是说话呀。说什么呀？说有人看见你们警察从袁四那里把我师傅给抓走了。这是我们警察的机密，现在还不能告诉你。哎，我看你们就是不想让我师傅做那个武术教官，跟袁四串通好了，让我师傅去比武，趁机就把他给抓了。再胡说八道，我把你也抓起来，你信不信？我，宋局长，您息怒，二虎他不会说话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白白，求求你了，放了我爹吧，白白，求求你了。小兵，咱别嚷嚷行不行啊？啊？这吴浩东要是真是审完案子，他没啥事的话，我肯定放他走，对不对？你到底什么时候能把俺丈夫放了呀？白白，求求宋局长，你这样，我来替我师傅。你把他放了，你把我抓进来，这还到底让吃不让吃了呀？啊，这还让咱干啥呢？送人啊！宋局长，你把我抓了，把我师傅放了。走走走走。大孩，嗯，过来过来。蹲下！你给我听清楚了啊！你现在啊，去监狱里边看看是不是真的抓了吴浩东。如果咱真是抓着了吴浩东，你给我找着刀疤，你跟他说，就说我说了，把吴浩东放了。哎，放了。小气儿，小气儿！你别管，老兄一时糊涂。让四爷打，谁让你捅刀子的？让你抓梅素娟，没让你杀梅来宝，全蠢猪！滚！四爷，马上滚！姐夫，您果然料事如神啊！这兴起症还真不是吴浩东对手。哎，姐夫，接下来吴浩东没送卷能处理啊？吴浩东嘛，必须干掉。姐夫，吴浩东那儿武术界有名号的人物。谁说咱们要自己动手了？那借谁的手啊？熊世通。对了，还有邢锡正，告诉他们带上枪。如果这次给我四爷把事办砸了，我要了他们的命。哎，把吴海东给我带过来。二虎，师傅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师娘和钟师兄弟他们可好啊？嗯，
行了行了，不要再说了。演员，到，出去。脱衣服。嗯，我脱吧。穿上。快走。你是谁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什么不重要，记住我是张三爷的徒弟就行了。师傅常说，练武之人要有侠义之心。但不言谢，告辞。告辞。站住！帮个忙。来吧，将军阁下，刺杀小金大佐的凶手，我们已经有了初步线索。通过伤口判断，凶手使用的凶器很可能是八卦门的独门兵器子午鸳鸯叶。接下来我们会在八卦门中进行清查。武天上，你们一定要尽快查出凶手。小金大佐在天津遇刺身亡，还泄露了我大日本帝国在华北的情报人员名录，军部很恼火。嗨，将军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尽快查出凶手，用我们自己人动手解决。有最新发展，立刻报到。嗨，八卦门。二虎，师傅，这次入狱之后啊，我想了很多。八股掌的精髓就在转上，遇到各种情况讲究个随机应变。我练了这么多年的八卦掌啊，只知道练掌如此，却不知道为人处事也是如此，只知道刚不知道柔啊。师父，你的意思是说练八卦掌跟做人一样都要刚柔相济？很多人都不明白这个道理，我也是遇到这件事以后啊才刚刚明白了一点。我也不明白。师傅，这个肘怎么打？这肘有顶肘，有盖肘，还有横肘。横肘、顶肘。浩东，你以为你穿了警服我就不认识你了是吧？你不八卦掌快吗？我看看你的八卦掌快还是我的剑快。少废话，干掉他！去死吧！
八卦掌下。二虎，你挺住，挺住，二虎，你要挺住，挺住啊！我不能再练八卦掌了。二虎！师傅，但是你打宋时通那一招是不是就这招啊？拨开来手，一掌。师傅，你受苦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练八卦掌跟做人一样，都要刚柔相济？很多人都不明白这个道理。我也不明白。我师傅要是犯了什么事儿，我来扛，枪毙坐牢都成。监狱里跑出来，有点本事啊！我那两兄弟我被你杀了，是。现在轮到你了，你能杀他们，就能杀我吗？上次舒畅咱俩没有打成，今天我要我梅兄弟和二虎报仇。带走。吴大哥，放开我！
小金大佐又盗走了大日本帝国的机密文件，今天必须得死。站住！干什么？田一郎，我告诉你，这是我们中国人自己的事儿，也是天津武林的私人恩怨。如果吴浩东死在你的手里，我岂不成了天津武术界的笑话？八嘎！我是在帮你。你要是帮我，就立刻给我滚出袁府。在天津，是我袁四儿说了算。在中国，都是我日本人说了算。你敢拿枪指着我？你敢向袁市长开枪吗？我日本人想让谁死，谁就必须得死。脏交易，我们警察局都调查得很清楚了。你有今天这个下场，叫罪有应得。吴浩东，别以为我们警察局都是吃干饭的，我们啥都懂。你杀了小金大佐、吴田一郎，还有刑期证。这些人虽然死有余辜，但
国有国法，我将严惩不贷。宋局长，你这是啥意思吗？不过，念在你惩恶扬善、行侠仗义的份上，死罪可免，但国罪难逃。我罚你到我们警察大队免费传授武艺2年。还有一个人叫梅素娟，上级一直让我们抓这个人，但是几次游行都让他给跑了。今天听说袁四把他给抓了，结果我们去搜查的时候，这个梅素娟他又跑了。局长，梅素娟，记住了，梅素娟已经离开天津了。你们，吴浩东，习武之人要有侠义之心。哼，这侠义之心，哎呀，有。听着，下月初一到警察大队报到。走队。吴大哥，很疼吧？疼。素娟，到了延安后给我们写信。知道了，吴大哥。哦，对了，上次那份名册，组织收到后对组织的帮助很大，让我表达对你的谢意。素娟妹子，哎，保重呀。嗯。上车吧。